喂，在哪里呀？这个声音。哦，看到了，一只鸟。我去，不知道什么鸟的。哇，嘴开的那么大。听这声音，这里面还有。往上面看了。对，里面还有一只。我也不知道什么鸟，是吧？哇，好大一只！哎呦，哦尿！还没会飞啊，看。还没会飞呀、来下来，好嘞，来，搭在这里啊。够了，是不是比较小一点？那就跑那里去了，好可怜了。跑到这里来，哇塞！它的窝就在这里吧，这里还有一只。哇，这个呢？这什么鸟？什么鸟不？这里又有一鸟，哎，钻进去了，这是啊，这就是它的窝了。哇，那边还有一只，那边看到没有？它的窝在上面，然后下大雨，就散架了。这个窝啊，就在那里了，掉出来了4只，怎么办？来喽，回家了。好大啊！这大鸟，这里面还有一只。我现在没东西给你吃啊。哇塞！现在我把这个它的窝，这个铲把它装进去。
这样的话应该不会掉下来了，不会掉下来了，很牢固啊。